喝这么大声？黑咖啡 ，black coffee。嗯，是证明一个人是变成熟的时候，他才会喝黑咖啡。那喝苦茶？我以前都喝啦，对，苦茶是真男人。阿比呢？啊，好。那为什么讲到黑咖啡呢？因为成熟的男人就是要开 black edition 的车子 ，Amarok V6 black edition。哎，刚好就在我们身后。是，有没有这么巧的事？那 Black Edition 有什么特别呢？当然，顾名思义，它就是有这个限量版的黑色套件。哦，那它有什么不同呢？像水箱护罩、雾灯，20寸铝圈，这个铝圈很重要，而且给你20寸全黑的，不用改了。后视镜也是黑色外壳。嗯，还有呢，就是后保杆。再来就是跑车有侧裙，对不对？对，它有防护杆。那车后面呢，又有防护架，后面那个。孔亮，你刚刚有很臭用的感觉，对不对？我本来以为它是 ABS 材质，就一敲，哇，全都好痛。钢的钢管，真男人的钢管。对。那我们刚看到后面也有这个车的货斗啊，黑色的也很漂亮。是。本来是要选配的，很贴心。嗯。现在就直接送给你。你那不便宜耶。不便宜啊，而且这台车是限量30台哦，要赶快。嗯。那内装部分呢，也是当然少不了黑色套件。是。出风口也有黑色这个外框，它里面是镀铬的。嗯。还有这个双色真皮座椅，黑色顶棚，因为它也有后座嘛。对。家人想听音乐，想要看一下地图的话呢，是 Apple CarPlay 插进去就有了。Amara 这台车呢，我们之前也试驾过蛮多次了。是。今天要为大家分享的，就是一般驾驶应该买大部分时间都是在市区里面吧。是。那这么大一个尺寸的车子，开起来在市区到底行不行 ？O 不 OK？ 我比较辛苦一点，我坐后座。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后座空间。好，出发吧。嗯，走。没有什么事就不要叫我啦。他那个车长有到5254哎，这个长度好熟悉哦，好像之前也有坐过，有一台车一样。就跟我那凯迪拉克差不多、啊。这么长。其实车宽也很像哎，我觉得还是在那个路边停车或者是小巷子会车的时候，你要比较紧张一点。就是动起来都没什么感觉，停车的时候最紧张。因为它这个好像也只有倒车的雷达显示。对。那如果有环境，我觉得会比较得心应手一点。这么大台车应该有个环境会比较好。对台湾而言，它其实已经有点算大了哦。而且其实有些地方台北小巷子很多嘛，对，那这样子在开的时候怕刮蹭到又是一笔费用。对。我们刚刚在路上开一开，看到一些哇。就觉得 RAV4 也好小台哦。我们陆续也开了一些包含美国的、日本的货卡，每一台就是它自己的调调。Amara 就是很服侍的感觉。而且我觉得它比同样以货卡车相比，它的外观、内装跟行路质感都是高标准，悬吊真的好 Q 哦。对，坐起来不会说死硬死硬，蛮不舒服的那种。对，这个引擎好像在同集团里面也有出现过哎。3.0 V6 涡轮才有，奥迪 Q7，然后之前凯宴 Diesel， 对，都装这一。你说保时捷吗？保时捷，对。连变速箱都一样是八速的自排。有时候重踩的时候，那个引擎声音会稍微大一些。对，不过整体隔音算蛮好哦。共用很多相同的零件，是像这方向盘、这个后视镜、空调，就是跟以前我土壤一模一样的，不会让你觉得说开货卡就是很商用车的东西在里面。而且我很喜欢它这个黑色顶棚，超像以前开 GT。后座部分我觉得椅背稍微直一点，但是它这个真皮座椅质感真的很好啊，宽度不错哎，两大一小或者是三个大人其实都 OK， 头部空间也很好。你看这台卖多少啊？限量30辆。172.8万，172，是有点高啦，但是你要想一下它里面的，包含这个引擎，对，还有它这个舒适性啊等等，再加上它有这些套件在里面，那现在有优惠哦，就我们刚刚提到这个后面的后斗卷帘，黑色防盗防尘的，现在就送给你，直接送，对，然后30万36级零利率购车优惠，延长5年保固。四轮传动，然后高底盘，然后扭力又够，载着全家后面后斗可以塞很多东西。对啊，越想越可行哦。好，那今天的 Amarok 就差不多介绍到这边，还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下面留言。最后，疫情期间记得保持社交距离。对，还有喜欢我影片记得订阅我的影片，打开小铃铛。最后就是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